嗨，大家好，我是和睦家全科郭医生。今天呢，想给大家讲一下关于这个咳嗽的事情。别看是夏天，最近也来了不少咳嗽的病人。其实咳嗽呢是人体的一个正常免疫反应。一般来说呢，普通的感冒在头1天、2天、3天的时候呢，可能会有一点发烧啊，这个打喷嚏、流鼻涕，肌肉骨骼酸疼，一般这都是在头3天的这个情况下发生的。从第3天、第4天起，这个发烧这个症状呢会减轻，但是呢，这个咳嗽会来到，啊，那么在第5天、6天、7天的时候呢，这个发烧基本上就会没有了，这个咳嗽呢会变得越来越重。也就是说，在普通的这个感冒的时候，第3天、第4天起就开始有咳嗽，然后这个咳嗽呢会持续，一般来说持续多长时间呢？那要看这个天气。如果天气好的话，温度也比较恒定的话呢，也就最多是1个星期左右。如果要是冬天天气寒冷或者您夏天就是家里头开着空调什么的这种情况下呢，那么这个咳嗽呢有可能会持续2个星期、3个星期，有时候还会持续到4个星期。这个是人体的一个正常的一个反应所以说请大家不要着急。那么从治疗方面上来看呢，这治疗方面是这个样子的：如果你是干咳，那么我们主要是以这个治疗干咳的这个不让您咳嗽为主有一些止咳的药物可以吃如果您的这个咳嗽呢是带痰的咳嗽，那么我们主要是以化痰为主如果我要给您吃了止咳药的话，您想一想，那您身体里的这个气管里的这个痰吐不出去的话这也是不行的所以说一般来说有痰的咳嗽呢，我们以化痰为主无痰的干咳呢，我们以止咳为主。OK， 今天就说到这里，谢谢大家。